自称时尚土豪金，我就是这偶像派，却深爱着传统艺术。他蔫儿损嘎怪，真的很轻，我越来越像董卿。不能让人爱他不理。我不要你的枪，就要你的心。刚下春晚舞台就来到我爱满堂彩做客，他就是郝云杰，我说你当我干爹吧。这期的嘉宾您问了是谁呀，怎么介绍他呢？应该说他是踏着传统的船，扬着潮人的帆，有这样的人吗？特立独行的，来您看他来了。能来到中央电视台《我爱满堂彩》这栏目，简直是万分荣幸哦！哎，而且一直就是听好多朋友有一个传说，就是说中央电视台有一个最漂亮的女主持人叫吴迅。这不是传说，这是真的。来到这儿一看呢，非常准确的证明了它是个传说。那边人叫吃饭。哎呀，这就是传说中的土豪金嘛！这才是真正的相声演员。真正的相声演员没劲儿穿成您这样的呀。其实啊，好多观众都认为相声演员从事的是传统行业，嗯，平常在生活当中也很传统。确实有一部分相声演员是这样，但我绝对在这个行业当中是一个比较各色的人，特立独行。对对对，因为我觉得年轻人就该有年轻人的打扮，到了什么岁数该说什么样的话。哦、啊、那您高寿啊？我今年80后27。80后啊？嗯，我是86年出生的、哦、所以说我应该有带有年轻人的朝气。所以你和你的团队的相声应该是充满了，对，因为大家认为相声演员都应该长得丑，我特别不平衡。谁说你这得罪人可多啊？好多人都说，你看我们家孩子长得特丑，让他说相声去吧。人家歌手，我们家孩子嗓子好，去唱歌去；演戏演得好，去演戏去呗。我们相声演员就是，孩子长得特丑，说相声去吧。这孩子特贫，说相声去吧。其实我特别不服，相声演员也可以有偶像派。我就是这偶像派。跟你没关系，我就是主要在于衬托，因为相声演员里边丑的太多，长得像人的少，所以我就变成了偶像派。哎呦，好，是潮人，我们知道哈，因为曹云金平时我们下面接触，他也是一身潮人打扮。你周围的朋友呢？我的朋友潮人也特别多，其实我在整个娱乐圈有很多歌手啊、影视演员的朋友，他们都很潮。我呢，其实是在一个传统行业当中显得我比较潮，还有我的哥们儿是在一个特别潮的行业当中显得特别的传统。有这样的人吗？我有一个好朋友，他是一个歌手，他呢就是唱摇滚的，非常的流行音乐。然后呢，他呢显得又特别的传统，和我长得还特别像。嗯，因为什么呢？他是我异父异母的亲兄弟。等会儿，异父异母的亲兄弟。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他长得特别像我，特别随我。随你？对，什么人啊，占人便宜。来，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异父异不同异父异母的亲兄弟，你的好兄弟郝云，有请。
刚才你唱的时候，曹云金就跟着下面喊。实话跟你说啊，这金子唱歌特别好，金子的节奏音准都很好。那就来一段吧，掌声鼓励一下。有点像你，有点像我，灿烂的笑容里也有脆弱，包容着你，包容着我，就像你我心中的那条护城河。其实金子我们也知道他唱歌唱得好，而且我听说你师傅徒啊。啊，对，因为相声的传承主要靠师傅带徒弟这种形式来去传承。你别看他这么潮，但是他带出的徒弟首先传统段子得过关。对，传统活得过硬，这是我对徒弟最基本的要求。因为传统作品它当中包含了所有中国人语言能够构成幽默的结构和技巧，它已经很完善了。所以说在相声这个行业当中，初期的学员必须要把传统段子说好。看看，那亲爱的朋友们，接下来上场的是金子的两个徒弟刘连喜、程连生，这两位您听听他们的传统活是否过硬。来，有请两位。满堂彩这个舞台啊，心里非常的高兴，特别的激动。您看，您是位相声演员，对呀，我跟您就有所区别啊。那您是干什么的？我是个文人。您是什么文人？文人，你撇什么嘴呀？文人就是文墨之人啊，知道吗？是，平时就好奇这个文墨消遣。是啊，看了吗？啊，看这里，怀孕了，海俊，这怎么男的？这里都是知识啊，都是书啊，这全都是书。哎，对，今儿我也痛快啊，当着大家伙的面，我让你摸摸，你摸摸我，都是书啊，那我摸摸，好好摸摸啊。好嘞，摸着了吗？摸着了。什么呀？囊踹。哎去，囊踹像话吗？给你摸点好的啊。是啊，精装版的古书。什么？五经。哪儿有啊？没有。仔细点行吗？没摸着吗？这儿啊，四书，没有，别闹啊！啊，我打你眼神当中看出来了。什么？你摸着四书了？你好好摸摸。四书可还让你摸了？摸摸四书啊！我还真摸着了。摸着了。来吧，摸摸你二大爷。什么叫二大爷？废话，什么叫四书啊？四书五经，这都是古书。说准了，知道吗？五经四书。哎，平时啊，就好些文墨消遣。是啊，最擅长的就是吟诗作对。哦，最喜欢的就是作对。是啊，我现在逮谁跟谁作对，我看谁我跟人作对，就爱作对。那您离挨打就不远了。废话，您不跟人作对？哪个作对？哪作对啊？作对联，写对联。这个作对啊，写对联儿。哎，这不头两天吗？是，我上公园玩去了啊，正好赶上一帮文人啊，跟那儿聚会。是，有一个文人出了一个上联，是写的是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四个人、五个人。当时啊，他们所有文人都对不上下联。哦，我一听啊，这没什么呀。是，当时给他写了个下联啊。那您是怎么写的？他上联写的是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四个人、五个人。您对的是六个人、七个人、八个人、九个人、十个人，横批一堆人。您这数人来了，知道吗？没听，就好奇写对子啊！还告诉您怎么着？只要是个人，出个题目啊，我就能给他写个对子，加上横批。哦，哎，您看我行吗？不自信了啊？怎么？我刚说完啊，只要是个人就行。这边还问，您看我行吗？太不自信了，这个没听说过，这儿等着我呢。那我给您出个题目，没问题，行吗？没问题。哎，您看了，咱这是相声啊，有个姊妹艺术，什么唱大鼓的哦？您能给这个唱大鼓的写一个吗？没问题啊，您来了，听我这上联啊，您来了，慢起朱唇出妙曲。您等会儿吧，挺好一姑娘，长了个猪嘴。不是你说的吗？朱唇，哪个猪啊？哪猪啊？这猪是朱砂的猪。红嘴唇的意思啊，红唇。哎，
哦，慢起朱唇出妙曲。那这个下联是轻敲弹板放佳音。不，这什么意思呀？他那伴奏乐器啊，一个板一个鼓。哦，伴奏的乐器。哦，轻敲弹板放佳音。哎，那这横批大腿真白。哎，什么？有板有眼。把实话都说出来了。有板有眼啊，有板有眼。哎，怎么样？那倒是不错。这么着，嗯，您看，我来这儿之前吃了一煎饼，您给这个摊煎饼的写一个怎么着？没听说过您这都怎么了？这都不像话了！我这么大学问，我给摊煎饼的写一个？对呀，不是再说了，写完它贴哪儿啊？贴煎饼上，吃完蹭一脸沫。别贴煎饼上啊！贴哪儿啊？它不有那个玻璃罩子吗？您贴他那玻璃罩子上，我贴在那框上。对了，行了行了，能来吗？摊煎饼的是吧？对了，听我上联啊。您上联是撑圆面稀，刮开大。这什么意思呀？你想它撑是圆的啊，面是稀的，是它刮开了，它是大的。撑圆面稀，刮开大，刮开大。嗯，那这下联葱多酱少，卷上长。不，这有什么意思呀？多搁葱为了提味儿啊，少搁像爸闲着。是，别吃完了飞着就走了。哎，好。那这横批越吃越短。越。没有越吃越长的。怎么有？有吗？当然了。什么呀？贪吃蛇，这吃一个嘟长一截，吃一个嘟长一截，一撞墙 ，game over 啊！游戏呀、啊，嗯，行，哎，离这个煎饼摊啊，五米远，有一厕所，您给这厕所写一个怎么样？您这越来越不像话，这又怎么了？不是文人有给厕所写对联的吗？再说人那儿也有啊，有吗？当然了，怎么写的？上联啊，向前一小步；下联文明一大步。横批来也匆匆，去也匆匆。哎，这没说过，您这横批里上下联都长，那就有。我也看出来了，他这个上下联还行，横批实在不怎么样。这么着，我出一主意，让他给您在座的诸位写一个，写的要好，咱给他鼓鼓掌；写的不好。咱把他给轰下去，咱主要听他这横批，就这主意，咱配合好了。哎，什么意思？刘老师，好，您看了吗？今天观众来的不少，嗯，您给在座的观众写一副怎么样？观众是咱的衣食父母，对呀，咱可以给观众写一个，对不对？不过我有个提议啊，什么提议？因为时间的缘故，嗯，就光写上下联，不写横批了。好嘞，这时间他不够。哎，不行。不写横批了，那哪行啊？啊，主要听您这横批。听我这横批。对了，行行吗？行，听您的。上联。上联是请诸君到此处消遣娱乐。哦，那这下联听我们说相声，场笑开怀。这横批多福多寿，多福多寿。哎呀，不，这怎么这么好啊？我怕挨揍。哎。您给您自个儿能写，给我自己。对了，太好了啊！自己是非常了解自己，非常的认识自己啊。是，写的非常的客观，非常的真实。这得要求实事求是。没问题，不能够夸张。给我自己写一个。您这上联是？上联啊，生得一身书生意气。好，好，就您这模样。那这下联学得满腹经纶文章。这横批大众情人不要脸。哎，怎么样？这横批越来越好了。嗯，哎，嗯，给我写一个。给你写一个。啊，写什么？写写你说相声。哎，还是个捧哏的。捧哏的招谁了？别写我说相声啊。写你什么呀？我有好事儿。有好事儿。对了，什么好事儿？我结婚。你结婚？哎，娶了个什么呀？什么叫娶了个什么呀？娶了个媳妇儿。娶了个媳妇儿。对了。啊，行了行。哎，结婚是不是？能写吗？听好了啊，我得写好的。上联，听您这上联，亲朋贺喜百余位。哦，给你道喜的，嗯，好几百个哥们儿。哎呦，人缘好。怎么样？那这下联，新娘携子两三人。哎，横批好。哎，
我俩徒弟。你确定就是徒弟是吧？啊，您高寿啊？啊，多新鲜呢！必须得是徒弟。您是高寿啊？我今年26。啊。哦，比你小一岁。嗯。比我小一岁，比你小几岁？比我大8岁。哎，你收徒弟有什么规则吗？就什么样的人可以收，或者是口齿清楚。嗯，最重要的就是对相声，他得有热爱。有什么规矩吗？怎么挑学生？原来挑学员，一次学员招300人，最后我筛选下来，口齿清楚，啊，五官端正的，然后。等会儿，五官端正是吧？这还行。你看，有鼻子，有眼，有嘴。这叫五官端正是吧？这就可以了。要求太高了，真是啊。我这个徒弟原来280斤吧，现在瘦身70斤，还在努力的过程当中。这也是特点。站在台上就是一摊，躺下一片，是吧？对，收徒弟最高的标准就是对相声的热爱。200个学员，我们会留下30到40个。嗯。这40个学员开始训练基本功，说学逗唱，主要以背贯口、唱太平歌词这些枯燥的基本功为主。2年过去。40个学员能剩下4个，不错。他现在开始教吗？对，有可能他的资质不是很好，但是他对相声最起码有一份热爱。首先对相声的热爱是第一位的，要不然你千万别干这行，这行守不住寂寞就真干不了这行。想出名的话，想当演员，干嘛非当相声演员？这个相声演员我觉得出名特别慢，特别辛苦。对，你干点别的去。这个是一个传统的行业，它需要传统的学习方式。你要如果付出不了这份辛苦的话，就别干了。对，要守住寂寞才能干上这行。你看我现在多寂寞。长得就是寂寞两个。哎，那你刚才说到听云轩是吧？对，取这个听云轩的名字就是大家有这么一个地儿听曹云金说相声。哦，听云轩，而且我也是为了纪念相声名家听张文顺先生。嗯，我们这个云字儿是张文顺张先生给取的。哦，所以说取名叫听云轩。他们呢每周都会在那儿演出。嗯，我就希望在北京城有这么一个地儿，有想听相声爱听相声的观众来到听云轩剧场，听着他们想要的那份相声。因为我爱这相声，我就希望有这么一个地儿，我每周去了观众能看见我。嗯，还是想守住心里的这块。我跟那儿待着踏实啊。是啊，你这份踏实其实是特别关键和重要。还有自己的角度来说，就是舒服。我觉得我跟那儿待着舒服。有好几个词儿，我觉得都是关键词儿，舒服、踏实。这个可能对于一个从事传统行业的人来说是特别重要的。几个关键词。那好了，亲爱的朋友们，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看一个小品吧，自作自受。啥破车呀，没有掌声还打不着嘞。呜呜，中央人民广播，我要我的音乐，肉碎肉碎，大家好，我叫马三立，就给大伙说一个单口啊，每个夜晚来临的时候，孤独总在我左右，每颗心跳的等候，是我无限的温柔。三兄弟来了。还是老规矩吧。老规矩，老规矩。好嘞，哎，来把车窗摇着吧。哎哎哎，这个哎呀，大姐啊，大姐啊，谁？
哎呀，几天不见，我看你又瘦了。别提了，啊，睡不着觉，吃不好饭的。那是为什么呀？现在这时候我跟你说啊，该吃吃，该喝喝，什么事别往心里搁。哎，啊，为什么呀？哎呀，就有个人啊，啊，洗完车呀，老是不给钱，总赊账。我跟你说啊，现在这种现象特别的多，不能赊账。我跟你说，遇见这种人，下次再遇见别让他走，不给他好脸看。我跟你说，是不是？真是的。好嘞。好了。哎。好嘞。大兄弟啊，哎，把之前赊的账给结一下呗。不是，不是你好好想想，大姐，我欠你钱啊。哎呀，从前年啊，去年，上个月，一共350呢。三百五。你这样 啊，这个大姐，我今天没带钱包，有点急事儿，好吧啊，回头呢我再给你一块算啊。哎，咋走了呢？回来！哎呀，你别追，聊一聊，聊一聊，你别追了，你。不行，回头回来，回头给你。你都不给钱，我今天就白干了，大姐。我有急事，你注意安全。别跑！别。憋死我了，你不撵我，我能扣分啊？Rose，Rose，I love you， 玫瑰，玫瑰，我爱你。又来了，来了，九三九七呢？九三加满。好嘞，哎，发动机熄火了。哎，好，来，看好表啊。哎，好。清零了，啪，咚咚咚咚咚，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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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好了，啪，咚咚咚咚。来哥，啊，麻烦你加个卡给我一下，来，来，啊，快点啊，有急事儿。妈呀，一共350啊！滴滴滴，唰，哗。哎哥，你这不行啊！啊？这卡里就剩100块钱了，另外250都没刷上，你是现金还刷卡？没，哦，没了。你这样妹子，你信哥吧？信你，总来了吗？对呀，啊，你信哥就好办了。我跟你说啊，我今天有点急事，回头呢再把钱给你啊，再加油给你，好吧？大哥，你可又追又追，你别，大哥不带尿水啊！你别追了，你这就追啥呢？你给我站住！你给我。别追，大哥！哎呀，行了行了，我不要钱了，你慢点慢点，超速了，超速都三分的。都怪你，没有你能超分啊。喂，嗨，别着急，刚加油来的啊，马上到，好吧？啊，好，啊，别着急啊，好，啊。哎呀，小弟弟啊，小弟弟，像葫芦娃一样的小弟弟。这个人啊，哪有？开车的时候怎么又打电话又抽烟的？这样子很危险的，能晓得吧？啊！你还没有系安全带，哎呦，吓得我这个小心扑扑跳，哎呦！我
你这个小个头啊，一旦遇到什么交通事故，你就会被撞飞出去的，你会被撞不见掉的。哎呦，真的是吓死我了！哎呦，马路杀手！哎呦，精神病了！讨厌！喂，我把你姐一人放道上死啊！他自己长得跟熊出没里的熊二似的。哎呦！哎呦！哎呀！我这。我说你这个小葫芦娃啊，你怎么开的车啊你？你到底会不会开车？我跟你讲，都不是我讲你，你看你这个个子矮的啊，哎呦，真的是不能再矮了。我刚才从后面开车上来的时候，我都没有看到你的头，你晓得吧？我还以为是无人驾驶啊，又吓死我了。哎呦，我跟你讲。不管怎么样，你要陪我车子弄死，晓得吧？啊，快一点，你要陪我车子来，你下来处理。我求你了，打住打住，别说了行吗？求你了啊，好吧，来来来，这是我名片啊，上面有我电话，给我打电话，我今天有急事儿，回头赔你车钱啊，好吧？14145141，后边那个。后面。38384388。啊！快把我站住是吧？你给我站住啊！你给我站住！哎，是。我告诉你啊，你别逼我。你再逼我的话，我就不客气了。两个好演员，而且我刚才看见金子看的是津津有味儿。嗯，最近演了不少戏。是我其实特别喜欢演员这个职业，不单单局限于在相声演员，我觉得演员演戏的时候特别快乐。哎，你能不能给我们大家展示一下你即兴表演的能力？可以啊，演员最好的就是即兴小品，这样才能证明你是一个好的演员。但是我有一个特别好的提议。我觉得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都特别的支持我，不能光考我一个人。朱迅姐，你也不能闲着。要即兴表演的话呢，咱们就咱俩演呗。咱俩演呀？可以。那我演你什么呢？嗯，演我奶奶吧。奶奶，您气糊涂了吧？我是你姑奶奶。过分了吧？你往小里说。往小点。演女儿，哎呦！你27岁就有这么大女儿了？摊长这孩子。演情侣吧，我吃点亏。演情侣？你小说，我觉得还委屈呢。你委屈啊？为什么？英俊帅气的小伙子，这有什么可委屈的？多幸福啊！我都没觉得年龄不般配不合适，我觉得不般配。我86年27，奶奶。人那话怎么说的？女大一抱金鸡，嗯，女大二抱金块，女大三抱金砖，女小五，女大四毕业了，女大五赛老母。那你这个都大50了，这怎么着？就演情侣吧。你会哄女孩吗？就你的嘴那么损。哄女孩特简单，我可以。你那么损，你会哄女孩吗？我可以在这里传授一下在场的所有男性观众朋友们，想把你的女朋友和媳妇儿哄好了，不用说我爱你。干嘛呀？也说三个字。什么？随便花。
一个字儿就是买。我相信你的女朋友会特别开心的。啊，朱雪姐，你是不是你怎么那么不幸呢？到目前为止交的都是这样的女朋友吗？碰上我那这种刚直不阿的，我不要你的钱，我就要你的心。啊，我从你的眼中看到了虚伪两个字。我特别想说，老婆你怎么变了？你不要紧的吧，啊，老婆，啊，你是不是看着更贵的礼物了啊？我不要，什么东西都不要。那你想要干什么呢？我想要你真心真意的爱我，真心真意的对我，真心真意的和我相守一辈子。哎呦，这事儿啊，我得回去问我女朋友愿不愿意。姐，我一直把你当成姐啊。哎呀，这是我就应了刚才那小品了，自作自受了。好好好，其实呢，我发现这个曹云金啊，确实这个哄女孩子，我不敢说她好还是坏，反正没把我哄明白。那接下来要上来一群90后的姑娘，一群女孩，看看你能不能把她们哄高兴了。来，一起看这个杂技表演。杂技大家都知道，特别的下功夫，特别辛苦。但是大家更爱看的是魔术。如果说这杂技要和魔术能融在一块儿，作为更好的。这魔术可不是一朝一夕的事儿。哎，也没有多难。吹吧，你会魔术吗？会一点雕虫小技。那你雕一下我看看。找什么呀？哎。特别简单，皮筋儿，嗯，这个方便。来，你看有黄色的、蓝色的、红色的、绿色的，我来这黄色的和蓝色的。来，红和绿的给你。红配绿，好神气。来来来，特别简单。啊。来，姐看一下啊，给大家展示一下啊，展示一下，看到没有？手指。来来来，食指和无名指勾住这两根皮筋儿。
特别简单，都中了吗？它是分开的，我能把它连上。怎么连？特别简单吧？你看，别这么使，你把它揪断了，揪断了。光连上不行，还得把它分开。二三，走。这样动脉会不流通啊。我觉得这个不算厉害，就算你手快。嗯，最厉害的是读心术。怎么读心？读心，你看我这儿有盒蜡笔，看到吗？你随便，我背过去哈，我背过去不看，你随便选一支放在我手上，我就能知道你选的是什么颜色。是吗？来个这个，你选一个比较明显的颜色哈。不明显啊，我都找不出词来形容这个颜色。你确定是这只吗？这只。你确定是吧？啊。你拿走，让我感应一下。你把你的这个蜡笔放在你的鼻尖上闻一闻，我就知道它是什么颜色了。哎呦，姐你是汗脚吧？你选择的颜色是，哇，淘气。哎，完了完了完了，我见了啊，还是笑话吧。我现在非常同情同情。快快快快扭去。别老您那个缺点。我的妈呀。我和你信了。我爱满堂彩，我就爱乐呵。你确定是这只吗？这只。你确定是吧？啊。你拿走，让我感应一下。你把你的这个蜡笔放在你的鼻尖上闻一闻，我就知道它是什么颜色了。哎呦，姐你是汗脚吧。你选择的颜色是绿色。那也能算绿色，偏绿色。那咱就这样吧，特别简单一点吧，橘黄黄绿，然后粉，就这几个颜色。蓝也可以。蓝，就在这几个里边选，行吧？好。你确定是这个吗？是这个。是的，是这个是吧？你拿走，放回原位，放回原位。嗯。然后放回原来桌上了吗？放回了。所有都算上，行吧？哇，好气！特别配你的颜色，黄色。可以啊，姐，你拿手抠的劲儿太大了，这蜡笔都剩半根了。治不了你没有关系，有人能治得了你。谁？那接下来有一位魔术师要上场了，如果你能看出他的端倪来，我才服你，好不好？分分钟。呸！来，挑战者是王宇。曹云金老师，我从小啊爱听您的相声。从小。我今年26岁啊，我听您相声长大的。是好，这个您相声说的真是好。魔术变的呀，一般般吧，太业余了。好，现在这样吧，我给您一次机会，学魔术的机会，让您站在我身边，比大家还要近，近距离的，就跟我0.5米的距离，看我怎么变魔术，好吧？好，大家给大家欢迎时候，掌声鼓励一下。来来来，好，曹老师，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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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这边，来，哎，我找到了董卿的感觉。您不是我的托吧？我肯定不是你的托，是我扫把。是这样啊，整个的表演呢，我为了公平起见，
我用的扑克牌，我们大家都生活中会见到的东西，我不会用一些魔术师的小盒子啊，很机关道具的东西，用到就这些普普通通的扑克牌而已。那这里呢，我把扑克牌摊开，大家可以看到每一张都是不一样的。对，一样的那还叫扑克牌吗？没错，每一张都是不一样的。来，你看看专业的魔术师的技巧哈。好，这个呢是专业魔术师才能办得到的。好，你洗一下牌，看这有没有压力，洗牌洗得要比我专业才行。一看平时斗地主没少玩哈，这很厉害了，已经很了不起了。一般去什么拉斯维加斯、澳门这个，哎呦不得了。哎，来，完了完了吧，露馅了啊！好，让人笑话了吧？哎呦，不错不错，单手一只手哎，可以吧？可以可以，就这意思，不错不错。我刚才我也行，啥子呢？那个弄下来呢，那怎么着呢？哦。不得了哎，了不得，了不得，了不得！好，谢谢，谢谢，谢谢！做，哎哎嘿，做了多大事了？谢谢，不是洗洗白而已吗？三楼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吗？哪有三楼？啊！按照老惯例哈，你选一张牌，然后给现场的观众朋友，包括电视机前的观众看，然后呢，镜头在那边，好，让全场的观众我不看，我不看。选出来，然后给电视机前的观众从这边镜头呢，让大家都看到。我从这边看，哦，是一张梅花五，非常好。就这个呀？这边还一镜头呢。啊，这不是一个选牌找牌的魔术了。你看，这是梅花五，各位朋友们。好，我把梅花五呢反过来放到扑克牌的中间，所以理所应当它不在最上面，对吧？但是我只要需要梅花五的时候，我这样打一下响指以后，梅花五就会跑上来。好，我再来一次，各位朋友看仔细喽。梅花五呢反过来放到扑克牌的中间，仔细看，感觉自己打开第一张好吧。看，对不对？我知道大家在想什么，大家可能觉得扑克牌是不是有很多张梅花五？你是不是也这么想？请说是。我没有。是是是，好，是我必须得配合。所以呢，这样好了，您在梅花五上呢，请您签上字，这样就保证这张梅花五不会有第二张了，对不对？请您在梅花五的正面签一个大字，越大越好。几个字？五。这是字吗？这个，我刚才说的不是名字吧，各位朋友？好，梅花五，对不对？这样好了，我把整副牌呢，先放到扑克牌的中间，好，整副牌呢推到盒子里面，然后我把这张呢有您签字的梅花五，缓缓的呢放到盒子的中间，像这样，好，大家看到，好，从这边看得非常清楚。把梅花五呢放到盒子里面，然后呢给它盖起来，好，然后装在盒子里面。一副牌中间有一张您亲笔签名的梅花五，没错吧？不是签名，对，是亲笔作画，作画的梅花五。啊，这样，曹老师，请您伸出您的右手，好，非常好。我把整副牌呢放到您的手里边，接下来我要做的一件事情呢是这样。我要把整副牌在您面前消失掉，然后只剩下梅花五。如果做到了的话，还不错吧？嗯，还不错。好，仔细看哦，这个需要您帮我用您的想象力想象整副牌变得越来越轻，越来越轻，越来越轻。有没有感觉？有没有感觉？很轻，真的很轻。我越来越像董卿。好。这个离看病不远了，为何放弃治疗啊？好，我们刚才做的所有的工作呢，其实并不是天方夜谭，因为我们真的通过曹老师的力量把整副牌变轻了。我可以示范给您看，如果整副牌都消失的话，各位朋友们，现在整副牌只剩一张，就您的亲笔签名梅花五，不是亲笔签名，是作画。各位朋友，
成了各位所见，所有的扑克牌都消失掉了，只剩下一张牌，就是亲笔作画的梅花五。谢谢大家。可以啊。好，这个送给我还是留给您？这你踏踏实实收好了，以后送给现场观众好不好？别，你说亲笔作画的梅花五来。哎呀，可得收好了，祝你一生平安。这是咱们魔术师的名片。太坏了，曹云金。如果我是你们的话，我是现场的观众朋友，我会这么想：魔术师身上一定有机关，魔术师一定懂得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而是我不懂的。魔术师是一个骗子，魔术师是一个大忽悠，有没有这种感觉？请说。对，魔术师还有范儿。嗯，对，没错，一般就出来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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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所以接下来的表演呢，这样我给您做一个游戏，一个算是我们打赌，好不好？可以。好，我们用到这个东西，来啊，这是另外一副扑克牌，好，另外一副蓝色的，哎，非常好。这个赌数啊，是这样的，跟其他的不太一样。这个是我往上压钱，您不需要有任何的代价，您不需要什么手表、土豪金的外衣都不需要，只需要看着就好了。OK 啊，我的赌注是200元人民的币，啊，这是真的100块，行，100块啊。所以呢，接下来这样，我们来比一个游戏，这个游戏就叫做谁是大忽悠。如果您忽悠住我了，你可以说真话，也可以说假话。如果您忽悠住我了，这200块钱，我王宇给曹云金。今天我在这里说，大家给我作证，好不好？200。好，我把这个200块钱呢先合起来，放在一边。好，对，不会离开大家视线。那整副牌呢，在这边。好，每一张都是不一样的，没错吧？每一张都不一样，大家能看到吗？每一张都不一样。好，接下来呢，请您帮我随便从中间选一个就好。非常好，然后这次我真的不看，我趴下去，请您给现场的观众朋友，包括镜头看一下，请大家记住这张牌。曹老师也请您记住这张牌，好了吗？好了，好，非常好。然后请您放回到扑克牌的最上边，是。然后我们把这张牌呢夹在扑克牌的中间，然后简单的给它洗乱。好，我再给它洗，夹，哒哒哒哒哒。好，我这样摊在桌子上洗，大家可能看得清楚一点。没错吧？好，不放心的话，您帮我这样对进去，非常棒。好，好，经过洗牌之后呢，这个扑克牌就乱七八糟了。您的扑克牌在哪？我也不知道。但是呢，我们说了，这是一个大忽悠游戏，您尽量忽悠住我。好，现在呢，我会问您几个问题，您可以说真的，也可以说假的。首先呢，我把扑克牌的红黑分出来。好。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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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哦，看看看，所有的红色，所有的黑色，好，大家能看到呢吗？这边呢是红色的扑克牌，没错，这边呢是黑色的扑克牌。好，我第一个问题就是这样的，你可以忽悠我啊，如果忽悠住了，这200块钱给你了。OK， 我会为了他而努力的。是一张黑色的还是红色的？黑色的。啊，在撒谎。你可以不告诉我是真的是假的，但是我凭感应，我觉得曹老师说的话是假话。那这样好了，我把红桃和方块再分开，因为我觉得您的牌呢不是红桃就是方块。好，方块在这边，红桃在这边，像这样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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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好，所以各位朋友看看，这边呢是红桃的，这边是方块的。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您的牌是方块牌还是红桃的？我说了是黑色的，在这里就选一个，因为我觉得已经是红色的了。哦，OK， 你觉得是红色的了？那就说红桃了吧。红桃啊，你看。您虽然说表情里有一些怀疑，有一些这个想骗我，想忽悠住我，但是我觉得这次您说的是真话，因为有真有假才能迷惑魔术师嘛，所以我觉得这次呢，曹老师说的是真话。我把红桃拿在手里，我觉得啊，我把单数牌和双数牌都分开，这边是像13579的这样的单数牌，而这边呢
是双数的。我再问您，您的牌是单数牌还是双数？单数牌。单数牌。越来越像说真话的人了，我觉得您这次说的也是真的。所以我们剩下一三五七九勾 K 红色的红桃，您的牌是带画的还是不带画的呢？不带画。看着我的眼睛，有诚信的说，是带画的还是不带画的？不带画的哈，不带画的。我觉得您说的是真话。所以呢，您的牌是这几张中的一张吗？嗯，这样好了，九三一五勾，七，我把这个一张放在这边，我这边还有四个。我觉得您的选的牌不是五，不是七，不是尖儿，也不是九，请您大声的告诉我，您选的牌是什么？黑桃九。黑桃九。曹老师，不愧你是一个大忽悠。但是我忘了告诉各位朋友们，其实我也，而且我在整个表演一开始的时候，我说我跟您打赌玩这个游戏，其实我不用怕，因为我根本一分钱都没有。这就是魔术师，不过瘾。那可以来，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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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那今天的最后一段表演呢，我不会再说话了，我希望配上我自己最喜欢的一段音乐，然后呢，这个魔术也向我的老师致敬，也向，不要破坏我的气氛好不好？最后一段表演献给我恩师们。梦的人，那像制造美梦的人的老师，我们也表达最由衷的敬意，谢谢你们。谢谢大家。曹云金，离得这么近，你觉得怎么样？我现在非常同情董卿。就在旁边你也不一定能看出来有什么这个机关或者是手彩在哪里，大家都知道魔术是假的，但是大家都还爱看，为什么？就是因为在那瞬间的美妙，我们都期待着那份美妙。没错，在你来之前，一直是我站在你那个位置。我跟王宇也配合过很多次，真的这么多次，无论从上从下，我都没有看出什么端倪来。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制造梦的人。谢谢你，王宇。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大家。好，曹云金，这么多人在你面前展现了自己的拿手绝活，接下来该你亮两手了吧？既然来到我爱满堂彩，不演节目大家也不会放过我的。好的，所以我特别自觉的给大家说个小段吧，好吧？
看到大家都特别的高兴。那是啊，我们俩人打小一块长起来的，发小，说相声好多年了，嗯，多年的搭档，哎，十几年的搭档有了，而且从小一块长起来，嗯，他有什么优点，有什么缺点，我都知道，都了解。你有什么优点，你有什么缺点，我都知道。咱太熟了。你有什么缺点？嗯，你有什么优点？我都知道。那不就是没有优点吗？有优点。有什么优点？仔细找能找着。不像话。小时候他不如我。怎么呢？您大伙儿看得出来，我站着就透着机灵。是吗？聪明。哎，你看他往这一站，跟傻子似的。嗯。这叫什么话？他就是那 S 的代言。S 是什么意思？嗯，就是傻。你看他站都站成 S 型。谁呀？你要站着你看不出来，你转过来，你让大伙看看，看是不是？这是怎么来？小时候脑子就笨，我们俩一学校长起来了，啊，老师特别喜欢我。是。我小时候成绩好，是考试门门都100分。哎呦，吹吧！哎，老师特喜欢我。新学期点名第一天，啊，点名啊，曹云金。哎，老师，老师您好，老师您长得真漂亮，老师您吃早点了吗？我给您买去。哟，给老师美的，哎呦，这孩子怎么那么可爱呀，啊？曹云金，我认你当我干爹吧。什么老师啊，这是？行，来，来，义父，义父坐这儿啊，义父，可喜欢我了。哦，接着点名，点他，点到他了。啊，到我。刘云天。啊，他站起来。嗯，老师，快快快，快扭过去，快弯脸扭过去。不是干嘛？至于不至于？长得太丑了，老师都吐了。他小时候笨极了。是吗？小时候欺负学生，嗯，欺负同班的同学。有一相声演员叫李菁，跟我们俩也同班同学。是。天天在门口截着人家，找人家要好吃的。小孩上学都有好吃的，啊，家长给带着。对。李菁来了，李菁慢性子，一说话了，我的妈呀，太刺激了。他平常说话就那样。嗯。曹云金，啊。啊，最近忙什么呢？我有时候老说的，我说你能不能把这个震动给关上？谁上他们家串门，这所有东西都慢。嗯，家里人说话全慢性子。是吗？你上家串门去，一按门铃，门铃都慢。哦，叮当。哎，这听屋里李菁说话了，谁呀？屋里狗也叫唤，哇！嚯，这可没有。小时候我们都同班同学。嗯。啊，他站门口。接人家，李菁晃悠来了，口袋里鼓鼓囊囊。刘云天站着块大，嗯，他4岁就这么高了。哎，对，30多年没长，生下来79斤半。呵呵，啊，而且顺产，他母亲是伟大的。这都没听说过，了不起了不起，胡说八道。门口块大，啊，这是李菁，李菁晃悠悠，哎，李菁，嗯，口袋里鼓鼓囊囊的。是什么好吃的？看出来了，拿来给我吃。嗯，李菁不干，你别看慢性子，耿直。对，不给，凭什么给你吃啊？我口袋里装的是鸡蛋，拿来给我吃。不行，啊，不给，你这样，你猜猜，你猜对了几个？啊，我就给你吃。你要猜对了，这5个全给你。傻小子，给刘先生乐的，那还不坏了。俩，哎呀，我还不如他呢。不行，啥嘛？他脑子慢。行。我小时候考试门门100分。哎呦，他也着急，努力学习。啊，3月不睡觉，考完试公布成绩，啊，4。哎，不，我上完学还欠人4分。他考试净10分、15、8分。9分，就这个成绩不行，也着急问我，曹云金你怎么考试门门100分？是啊，我说你跟我比，考试最重要的是心态。哦，我鼓励自己。怎么鼓励？考试之前吃1根油条2个鸡蛋，得100分。呵，小孩嘛都这样。嗯，他也学我，吃1根油条2个鸡蛋，一公布成绩0分。哎，这怎么回事？先吃的鸡蛋。哦，吃反了都不行啊。傻，我高考的时候我想的是什么？想什么？我想我是去北大读中文啊，还是去清华读数学？哦，他高考的时候想的什么？想什么？我是去新东方学厨师啊，还是去蓝翔学挖掘机啊？这样，你也甭在这儿说我这不好那不好，咱俩在这儿现场比划比划。咱俩这样吧，嗯，
玩回文字游戏，这我喜欢。扣字拢印，扣字拢印，我说七个字，猜一个字，那没问题，行吗？行，但咱别白说啊，挂点赌注，还要赌博？不，赌博那可不健康。哦，咱们就是挂一点彩头啊，就是有点意思，让他五块钱，就五块钱，合适，行吧？行行行，五块钱，嗯，特别简单啊。我说一个谜语，你猜啊。如果说我说这个，你没猜上来，谁输了？我输了。你输了吧？啊，你得给我五块钱。哎，是这道理。如果说嗯，我说这题，你没猜上来啊，谁赢了？你赢了。哎，你得给我五块钱。给你两回钱了，那我就没个赢的时候啊。如果说我说这题你没猜上来，谁赢了？你赢了。如果说我说这题你猜上来了，谁输了？我输了。我算弄明白了。行行行，您帮。如果说我说这题你没猜上来，你啊，给我五块钱。不是，我说如果你先给我五块钱。我说如果说我就要五块钱。我说你没猜上来，那也给我五块钱。你这不抢钱吗？这不是，这废话，你刚抢我好几十走了都。有你这样猜上来为赢，猜不上来为输，可不可以？那行，你猜不上来，你这辈子都猜不上来。哎呦，您别小瞧我，我长这么大脑袋干嘛使的？你长这么大脑袋就是为了显高。行，那您出题吧。行，听题啊。啊，说二人，嗯，二人见面忙拉手，还真是七个字儿。猜，您容我想想啊。二人见面他拉手，肯定这俩人认识。哟，大哥您好。哟，兄弟你好。这字念好，说别的不好听。哟，大哥您好啊。哟，兄弟我掉沟里了。都不是人话，这字啊是好。哎，我猜着了。你猜着了。哎，好啊，我给你换一个。哎，换一个笑话，这个还没说完呢。你猜不着。我已经猜着了，这个字啊念好。不念好。念好不念好。不是，您这不矫情吗？你看你说念好，我说不念好啊。为了公平起见，我给你换一个。不行。什么叫换一个？咱就猜这个。不是，我不甭不是，不是，我是这么想的。那您不用想了，你再想我又丢五块。你就干好意思，不是，我就猜这个，我已经猜着了。你猜，我就说不念好。那你要这样的话，我就他就不念好吗？他就是不念好吗？别亢奋啊！那这样，咱俩在这表演表演好不好？这猜灯谜还有表演的吗？要不你不认输啊？行，演，演。那这样，咱俩呢就演两个朋友在街上见面，说好可就算输。说好就认输吗？对。说好要不认输呢？他没有人格，臭不要脸。对，行，来来来，演。您打那边来，我打这边来。演，哎呀，回去还得给他吃药。演，不就说好就认输？哎，哎，真好啊！你输了。哎，哪儿我就输了？你说好了。不是，我问你啊，这灯谜谁说的？我说了。谁猜？你猜。我猜，我说是好都输，我哪头赢啊？赢不了。不不不不，那不是。我跟你说，我说多少好没用，你不能说，你说一个好就算你输了。那我说不好，那也不行，去掉不字还有个好字，也算你输。这么跟你说吧，什么好不了啊，好家伙呀，好好好耗，连耗子药都算你输。我这玩意儿太苛刻了吧？对你这种人就得这态度。那我认输，我认输，我给那五块钱，你别着急。不不不不，好家伙，您从现在开始问，问我问到我死，那我肯定得说呀，对吧？我可等不了。你，哦，对你等不到我死。哎，对，你就肯定得死我头里。不是我这人多可气。他等不了，他等不了，他等不了。谁说我等不了？这马上就要弯回去。不不不，咱有个时间限制，好不好？啊。时间限制，行，别烙您那个贴饼子。时间限制五分钟怎么样？行，好不好？五分钟为限。五分钟为限。哎，好，我可知道电视台有这玩意儿。啊，对，好，
计时开始。等等等等等等，可以计时。电视台都都这个，那咱就来这个来。干嘛去啊？不计时呢，你离近点。开始来，耽误时间玩是吧？腿脚慢。不是您这可不行，我说，哎，我说老大，您这不行，没有您这样的。计时打说话开始计时，我一张嘴才开始计时呢。那也说不出来，不信咱就来。计时开始。哎呦，您好啊！我不认识你。哎，对，我有病是怎么着啊？不是，你过来吧，像话吗？走，谁走？不认识不行，您得认识我。还得认识你。多新鲜，要我成神经病了，跟着。认识啊！哎，您好啊！走！我赢不了了，这玩意儿。你这边像，你过来。我不会说话，不行。那不行，你得会说话。我跟你比划。不，甭比划，我看不懂。不，没用，你得会说话，要不然我赢不了了，这玩意儿。还得会说话。对，得会说话。啊，多新鲜！会说话，会说话。来。哎呦，您好啊，刘先生，有日子没见了。日子，拜拜。过去就行。你给我过来，怎么了？哦，你说完你就走了？我想说的话都说完了。不，那不行，得咱俩聊天，不能你说完了你走了，我怎么办？来，您好啊，托福，托福，这还像句话？您家里好啊，托福。您家老爷子好啊，托福托福，你外边托福，你托五分钟我钱没了。这说话了啊，这可说话不行，咱得来言去语，有问有答。你就一句，你鹦鹉是怎么着？那不行，咱得有问有答，来言去语的好不好？行，哎，咱也别两头跑了，就这儿吧。您好啊，还那样。也不知以前什么样，这还那样就是凑合。您换句话说，不灵。哎，好，这三句话一样。我问您，老爷子好啊？出门旅游去了啊。您家老太太好啊？病了。大姐好？嫁人了。小弟好？全烂了。哎，对啊，长湿疹全烂了。好嘛，家里就没什么人了。哎，我刚问老爷子，您说出门旅游去了，那甭问，老爷子这身体都能出门旅游去，那身体一定特别的棒。身体一棒，脸上的气色他就绿。红红光满面。好，嘿，那你们家老太太呢？病了。没请个大夫给瞧瞧？请了。请的哪个大夫啊？张大夫。要说这张大夫就是没有王大夫他个儿高。哦，个儿高也看病啊？医术高。你在哪儿抓的药啊？门口小药铺。哎，要说这小药铺就不如那个大药房他给的多。哦，对，给的多，材料全。好。哎，这病要让王大夫瞧，老太太不早就死了？哎，这死他喝出去了啊。我和你拼了。哎呦，玩命来地。哎，那你们我看着吧，你们家大姐呢？嫁人了。哈，哎，
嫁过去之后在公婆面前落了一个孝顺，一孝顺公婆，街坊邻居都夸你大姐她累的，哎，累的，都什么词汇？哎，公婆那头说你大姐她哏儿，那人家家就比咱们家她，人那头比咱们家这咱这头阔。哦，那咱这头就不如人那头，咱这头比人那头穷。不是，那咱这头就不如人那头阔，人那头倒比咱这头人口少。咱这头就不如人家那头，人家那头轮老这头那头轮，他也着急啊。行行行，哎，那你那小弟弟呢？全烂了。你就没抹点药给他擦上啊？擦了。这一擦药就见青，一见青就不刺挠，一不刺挠了就算是扣嘎子，一扣嘎子又犯了。有什么叫又犯了？不，您那顶药是怎么着？出根了。好好好，行。哎呀，您真可以。要说你们老爷子出门旅游去，您那是挣钱，家里这日子都不错。哎，要说你们家这小日子可是一天比一天的他富裕，一富裕每顿饭净吃那个顺口的。什么顺口？精米白面。要说这精米白面可比棒子面它滑溜。哎，这滑溜，我看你就够滑溜的了。得了，说了这么半天啊，愣没说出那个字儿来。哪个字儿啊？一个女，一个子。这字儿念不认识。哦，对，会写不认识。得了得了，我呀服了，我输你多少钱？五块。这样，给你五百，甭找了。多少钱？五百。太好了。哎。在笑声当中，时间总是过得飞快。这期节目到这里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还是那句话，我爱满堂彩，快乐滚滚来。下期再见。别让人笑了。哎呀，老板，